各位线上的乐迷朋友们大家好，百视 TV 最好的舞台，原创新世纪，原创真现场，随处皆舞台，欢迎各位来到我们的原创音乐线上演出现场。 Live 现场原创一直都是我们的关键词，而今天来到我们最好的舞台的这位音乐人可以说是 Z 时代的一种可能性。他坚持国风，全网拥有超过3000万的粉丝，而他的每一首歌好像都在为我们构建一个虽然时隔千百年，但每一个画面都在我们眼前的世界。他的名字本身就是一个故事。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跟随等什么君走入他的国风画卷。原创真现场，随处皆舞台。接下来我们赶紧把刚刚唱完一曲的等什么君请到我们的访谈区，有请。 Hello， 老师好。你好你好，来跟我们线上的乐迷朋友们打个招呼吧。 Hello， 大家好，我是等什么君，很开心来到我们百视 TV 最好的舞台。嗯，我特别开心今天能够听到你在现场来唱歌，而且我特别有几个问题想要问你。好。三个为什么。哎呦，第一个，我特别好奇为什么你叫等什么君啊，这个问题好多人就很好奇。是，那我给大家讲一下为什么我要叫等什么。其实是在最早期的时候，玩了个谐音梗，因为我本名叫邓玉君。是。然后之前呢，基本上就是我会跟大家说，其实是在等我的如意郎君。哦。对，但是我觉得如今的我和之前的我不太一样。嗯。现在再有人问到我，你到底是在等什么君？我对自己的名字有了新的赋予的含义，就是我在等一个未来不一样的邓玉君。
其实到现在为止你承载的意义也不一样了，对不 对？那第二个为什么？你的新专辑叫雨君，为什么叫雨君？我的首张个人专辑《雨君》已经发行了，那为什么这张专辑要叫做《雨君》？它其实是有三层含义。嗯，第一个含义呢，雨它是有给予赠予的意思。是。那这个既是送给我自己的一张专辑，也是送给所有支持我粉丝们的一张专辑。嗯，对。然后第二个意思，雨它在古文中是有我的意思。等什么君和邓丽君，然后这两个君合在一起构成了更完整的我自己。接上面雨君它还有第三层含义，雨呢其实也是我也是运用一个谐音梗，就是与它同遇到的遇，还有相遇的遇是谐音，寓意着就是我们相遇相知相伴一个美好的一个愿望。对，所以你看这一个专辑的名字这么多层次的含义，其实我觉得也是特别重要，因为是你的第一张个人专辑嘛。对对 对， 对不对？为什么会选择这个专辑当中的画作为今天我们的开场曲呢？我的这张专辑呢它其实是有一个企划概念的，是专辑里面总共有十首歌曲，对应了不同的十种中国的传统颜色。那画这首歌呢它对应的颜色是叫做驼颜色。我先驼颜色，对，我可以先讲一下画这首歌的故事内容。可以可以。它其实是讲的《聊斋志异》里面的一个故事，就是江西的朱举人和孟龙潭客居京城，然后误入了一座寺院，看见壁画上有很多美女，然后就突然被入梦进去，然后对发生了很多光怪陆离的事情，然后感觉像做了一场梦一般。对，好。对，那这个专辑当中其实每一首歌可能都代表一种不同的颜色，对不对？对对对。那你觉得，我想问一个问题，就是所有的颜色当中哪一个颜色你觉得最像自己？我觉得应该是我自己写的一首歌叫做玉君，遇到的玉，然后君子的君，这个歌曲的颜色是琥珀色。琥珀寄思量，对，因为这首歌对我来说意义很不一样，是我写给粉丝的一首歌，那我觉得是可以代表我自己然后和粉丝的一个写给君子的。对对对，是的。其实我觉得君子都特别有这个有才，而我看到君子给你写过一个对联，我把它摘录下来了。他送给你的这个对联上联是待到冬来相思应，下联是繁花落尽又逢君，横批是不负初见，就把你的名字都已经融入在里面了。是的，我觉得君子这个应该是非常感人的写的。那今天在现场我们就觉得我们节目也不能输。哎呦，你看看我们今天的这个布置，上面的一笔一画，还有我们的这个猜灯谜的这个形式，你看这一盏盏灯都是要你代表你的一首歌，一会儿猜出来告诉大家你的歌单是什么。我们先从靠你那边开始好不好？好，靠你那边的第一个，这一个愿逆风如解意。如解意这句话大家应该是相当熟悉了，是在那个《甄嬛传》里面有是吧？对，逆风如解意，容易莫摧残。这个意象还挺大的。那应该是可能会跟爱情有关系是吧？你猜一猜。想一下我今天带来的歌曲里面有关于爱情的这个应该是我的西周曲吧。西周曲。你觉得哪一句呢？从哪一句的意象你可以联想到它？自有字是郎情妾有意，是，所以愿逆风如解意代表的就是这首西周曲。我想问一问你啊，在甄嬛传当中你觉得就四郎这样的就是原来皇帝那样的 no, 还是 low 大剪子还是果郡王这样的？我觉得我更喜欢从一而终比较专一的。从一而终比较专一的四郎就后宫佳丽三千是吧，就太花心了，就是我也不使那个劲儿了。对，你就随你去吧，我也不争宠了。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下面的这个了。下面这个我个人认为有点难。梦华录。梦华带梦的又是意境感，我想到那首歌是什么？是我的归寻。归寻当中有一句歌词是空山心灵归鹧鸪，世间繁华梦一出。你确定吗？倒过来是不是就是搭上了？世间繁华梦一出，梦华录，应该是吧？确定了，梦华录代表的是。我觉得应该是他。恭喜你，梦华录，我们设的这个灯谜的谜底确实就是《归寻》这首歌。那梦华录为什么会有呢？除了刚才说到的这个梦跟当中的歌词是搭上的，还有一个就是梦华录当中展示的那个汉服的风格。我们当中有很多的一些比如说穿着啊，我知道你还是蛮喜欢这个汉服文化的。
梦华录它剧中的影视装应该是可能是宋朝，对，宋朝那边的。我自己其实确实是平时呢是一个汉服爱好者，因为我之前也剪辑过一个视频，我家里大概有将近200套汉服，哇，就是对，有很多种这个款式啊类型啊。是从什么时候对于这个这么感兴趣的？我是最早期是一开始唱国风歌曲，后来就穿着汉服，那个时候会有一些装扮。在最早期会唱一些比如说偏抒情类的歌曲的话，我可能会有时候会穿一些改良过的这个齐胸的襦裙或者齐腰的襦裙，会配一个这个大袖衫。然后如果是偏这个侠气一点的歌曲，我会穿着就比如说可能是有飞鱼服或者是那种交领的，然后系一个这个腰带，然后加个护腕，就很帅气。哇，那我觉得接下来这两个谜底一猜出来以后，相信我们所有的君子都特别期待接下来你的两个舞台了，一个是西洲曲，一个是归寻。好，那我们百视 TV 最好的舞台原创真现场，随处接舞台，我们接下来把舞台继续交给等什么君。匆匆归山间城。
松间寒露，却压声声琵琶作风。衣袂飘拂，小歌清风平舞。闲庭信步，枯叶覆盖了青色石板路。吟游湖，遍寻仙鹤双栖处。空山新林归鹧鸪，又等下他株新树。前尘往事笔触，不过酒一壶。空山新林归鹧鸪，世间繁华梦一处。唯有过客匆匆，归山间长住。空山新林归鹧鸪，又等下他株新树。前尘往事笔触，不过酒一壶。空山新林归鹧鸪，世间繁华梦一处。唯有过客匆匆，归山间长住。来，接下来继续把我们的等什么君请回我们的访谈区，有请。哇，刚才听了我们猜出来的这两个谜底，一个是归寻啊，还有一个是西洲曲，能不能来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两首歌？西洲曲呢，在我专辑里面，它对应的中国的传统颜色是香色。香色，对。我一听，其实我脑子里面没有很快的反应过来，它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颜色？应该是黄色和绿色的那夹在中间的那个感觉。对，因为这个颜色不太好形容。哦，对，香色。为什么这首歌会是香色在当中？从歌词内容上来讲呢，它其实是甜甜的一个女子，然后期待着心上人的来信。我唱完之后呢，我的朋友说，不知道为什么你唱出来的这个感觉不像是那种温柔的女子在等待心上人的来信的感觉。你特别像就是你这个女扮男装了，然后摇个扇在街上溜达的，然后在这看，然后等心上人的这个撞大运的那个感觉。撞谁你要行也行。是的。哦，你当时听到以后你反驳了吗？还是说你当时录的时候就是这样？我在录的时候呢，其实我一开始想着，哎，因为我平时会偏会唱女侠风比较多一点。那我觉得这首歌是比较小清新然后欢快一点的，我觉得是不是要那个温柔一点，然后对，然后我后来觉得我是在歌曲里面声音音色是那样，我觉得那不如就是哎豪迈一点的，洒脱一点的心上人的归来的这种感觉，在当中还是加入自己的性格色彩的。对对对。那归寻这首歌呢，一个年轻人吧，比如说年轻人然后他在早比较年轻的时候曾经给自己许下了一个愿望，埋下了一坛酒。那么待到他经历了一些世俗之后，再回到这个地方，把那坛酒取出来，然后想起了曾经我许下过什么豪言壮志，与好友们一起共饮美酒啊这种，然后就是可能是参透了一些人生道理，然后想着就归隐山林，然后快乐的生活，是归寻这首歌当中要表达的。是啊。好，那接下来我们刚才这两个灯谜已经猜完了，我们接下来往这边走，这句感觉要唱出来了。西湖美景三月天内，是吧？ 你把前面那个前奏这个是那个白蛇传那个杜晴那个里面的哈。所以这个它会代表，怎么会跟你的歌有什么关联呢？对啊，蛇，白蛇，法海，我也没有啊，就是许仙。哎，不是，那是什么呢？可能应该不是往这个方向想。其实一想，想不太出来。西湖美景，那我先看西湖的话，应该是跟水有关吧？水，湖水。那上面得有。除了植物和动物的话，应该还有生物。船夫。还有船夫。啊，船。对。还有船，然后赏美景。船。咱们船都已经，歌单拿过来吧，不然我们一首一首对。船，那你这我知道了。两个字叫同舟。同舟，
这个谜底，这挺难猜呀，这个是就有点就这个归的也太，就我刚刚说硬，其实不是说牵强。我在看到这个谜底的时候，我就问他们，我说这个谜底跟西湖美景三月天有什么关系？对，他们说，林晓老师，意会，这东西只能意会。我说不很言传。那一会儿我问等什么君的时候，他说也意会。所以这首歌它代表的就是同舟这首歌。好，刚才我们这个谜面仿佛是直接放了一段音频，那接下来我们就赶紧把同舟的舞台带给大家，好吗？好的，有请。策马渡阳关，写下女子的温婉，披上一身豪气，侠肝已胆寒。遥闻丝竹呢喃，又似惆怅百转，恩怨与是非斩不断。江湖风云变幻，命运颠沛红尘之中，有你相伴啊，将那兴衰看淡，逍遥静静与欢，共赴天涯一世悠然。江湖风云变幻，命运颠沛莫悲叹，心的红尘之中，有你相伴啊，将那兴衰看淡，逍遥静静与欢，共赴天涯一世悠然。原创真现场，随处接舞台。接下来我们继续有请等什么君来到我们的访谈区。哇，刚才这首歌《同舟》，你在唱的时候，我脑子里面都是我们俩刚在唱啊，西湖。但这首歌可不也来给我们介绍一下？歌曲歌词的含义，它其实讲的呢，就是女子卸下昔日的温婉，然后披上戎装，去征战这个战场呀，然后也是有自己的心上人。歌词有一句叫"万水同舟"。同君遨游嘛，然后就是希望能跟自己喜欢的人一起能够同舟共济，然后并肩前行，是寄托也是这样一个美好的愿望。刚才同舟是这个意思，其实我有看就是你跟君子们他们的互动，有人管你叫小邓，小邓，哎，有人管你叫君哥，但你自称也会称君哥。可能我在歌曲里面，包括可能电视
就是荧屏前展示出来的可能会，哎，像我今天就是扎着高马尾会比较偏帅气，对，飒气一点。嗯，然后我的歌曲风也会飒气一点。你有没有刚才比如说你说自己是一个有侠义的感觉，你唱歌的歌声当中有没有想过梦想仗剑走天涯？之前有人问过我这个问题，说你有什么就是想演什么角色。嗯，我说我想如果说有这个机会的话，我希望就是演一个就是比较帅气的侠女，然后我这个耍下剑呀、武术啊，然后是吧，就是耍两下，然后我觉得很酷，而且不需要什么太多表情，就是帅就完了。我今天看到你就是装扮好出来的第一时间啊，我跟旁边的人说他的剑呢，就感觉你这一身他的剑呢，我今天这个高马尾，对，然后你这身衣服的装扮特别有适合一个武器在身上的感觉，就瞬间就开始笑傲武林了。那你最喜欢的武侠人物是谁？小时候其实看过就是杨过、小龙女，然后郭靖啊，再就是一些什么女性的角色，可能就是东方不败哦这种的。就我其实挺期待你仿那种女侠的装扮的，我觉得一定会非常好看，因为你的性格在这摆着就很加分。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看，哟，还剩四个，哟，枪如惊雷，照一身肝胆。这个台词其实挺熟的，这不是那个《王者荣耀》里面赵云的那个台词？赵云的台词。对，那这个你既然猜出来它是谁的台词，你应该很容易猜出来是哪首歌。那就应该是《墨将》，我觉得。墨将，因为它是赵云的台词。那我们这样，我们先不揭晓这一首，我们把下面这首也一起猜掉，好不好？好。大河之水天上来，今朝有酒今朝醉。大河之剑天上来，看错了，大河之剑天上来，今朝有酒今朝醉。这个好像也挺熟的，你看我们这是一组哈。借来那个，这个如果是参考上一个的话，他那个王者荣耀英雄李白的那个台词。对，所以你觉得这首他应该是代表哪一个？剑酒。剑应该对应的是我的歌曲的一花一剑，我觉得应该是这个，一花一剑或者是关山酒，应该是一花一剑。犹豫了都，所以这一首你觉得这趴要唱的两首歌，一首是墨将，一首是一花一剑，对吗？接下来应该是对的。揭晓时刻，满眼期待。百视 TV 最好的舞台，让我来揭晓一下啊！百视 TV 最好的舞台。原创新世纪，原创真现场，随处皆舞台。接下来我们要听到等什么君为我们带来的这两首歌，分别是《墨将》和《一花一剑》，有请。Bingo， 好。斜阳西风呼啸，孤城万人赞笑。就见行半生强敌四压，明知归却无名，依然纵身跃马，此生何计有心诛天下。风林间风如烈火，暗如山，激流中岿然振臂，万光澜，此举这一诺，千金中只身疾风骤雨中，这一诺，千金中只身疾风。
声音问乱世下颗星，风吹万里四下皆是你，此生如梦剑起绕流萤，等风起吹皱往事如烟去，我写情言浮云似白衣，一人一马踏上河万顷，可曾知觉风雪落门庭，君不见酒家花马皆多情，我自一花一剑自抹云中月，留下一生一劫满山风雪，我在一生一念山河共念，几许烟雨里情难绝，我写情言浮云似白衣，一人一马踏山河万顷，何曾知觉风雪落门庭，君不见酒家花马皆多情，我自一花一剑自抹云中月，留下一生一劫满山风雪，在一生一念山河共无念，几许烟雨里情难绝，我自一花一剑自抹云中月，留下一生一劫满山风雪，我在一生一念山河共无念，几许烟雨里情两首歌曲之后，让我们继续把等什么君请回我们的访谈区，有请。Hello， 我回来了。呀，这两首歌听完以后，我觉得特别的过瘾。一首《墨将》，一首《一花一剑》。先来跟我们说一说《墨将》这首歌。《墨将》呢，是我专辑里面的，也是我专辑里面的一首歌曲。它的对应的传统颜色是黄炉色。黄炉色。对，为什么要定这个颜色？是，我先讲一下《墨将》这首歌，它其实写的是。古代一些征战沙场没有留下姓名的一些无名小卒，对，他们呢也不为追求功名利禄，但是为了保家卫国，就是征战沙场，对，不求回报。那其实它映射到我们现在，比如说战斗在一线的消防官兵、解放军战士、还有医护人员、他们都是无私奉献，在默默保护我们的安全、然后对、也可能是我们并不知道他们都叫什么名字，但是他们在做这些奉献、对，我觉得他们可能有统一的名字，消防官兵、医护工作者、白衣天使，但是你真的到每一个个体的名字我们并不知道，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我想通过这首歌来表达的一种墨将精神。是，那黄炉色它其实就是属于偏秋天的那种颜色、然后我们身为这个炎黄子孙，黑头发黄皮肤嘛、所以就把黄炉色定为墨将的这个传统颜色。是，所以刚在演唱墨将的时候，其实心里是带着莫大的敬意在表达这首歌的，向他们这些无私奉献的人致敬。是，那接下来我们就看一看这首一花一剑它当中讲的是什么。一花一剑呢，在我专辑里面对应的中国传统颜色叫做黛绿色。喝着酒然后赏着花、美景，对月这个小酌一杯。什么叫大醉侠？就这感觉，有点这个感觉在，就是、反正放荡不羁、然后也可能经历过这个世间的爱恨情仇、然后我就逍遥的快活在天地间。好，这是一花一剑。那刚才这两首歌也已经解释过了，接下来我们继续看看今天的最后这两首。醉里挑灯看剑，梦回吹角连营。我看看下面是什么。这个是看山不是山、看山还是山。那这个必然是关山酒了。关山酒。
对，因为醉。醉，怎么醉呢？喝点酒吧。这猜的比前面可容易太多了，这感觉。因为你看，就剩下两个答案了，是吧？还有两首歌，两首歌嘛，那就很好配了。对，好，那这个是醉里挑灯看剑，梦回吹角连营，你觉得是关山酒？对。那最后这一个，看山不是山，看山还是山。哦，这个的话对应我接下来那首歌应该是《行云记》，因为歌词里面有个就是山河非山河。飘过云是我，山河本山河，踏过泥是我。刚才这一段富有哲学意义的绕口令，不是不是，绕口令可还行。就是你能把这个还能转得过来，这两道题其实在我看来，它有点像我们上学的时候做的那个阅读理解。你觉不觉得？就醉里挑灯看剑，有种那种迷雾的感觉。然后看山不是山，看山还是山。那请问他要表达的意思是？接下来给你一个横线，让你答题。上学的时候，你害怕这种题吗？是的，我就很害怕这种题。是的。你当时学你学的专业是什么呀？老师，您猜一下。我觉得应该是文科项的。那我是理科生，然后我大学本科学的是财经，我没有学过音乐，就是，对，之前没有专业的学过。你不是科班出身啊？不是，就是，但是上学的时候确实是。这个偏文科一点，比如说英语语文会好一点，这个数理化就是差一点。那为什么会去选择学财经啊？说到这个问题呢，想必很多这个高考生和家长都觉得，就是女孩子嘛，你就是可能去当老师，或者是偏银行啊，就是财务会计，可能工作会好找一点。那个时候，所以我就是不想学物理，所以我就选择了一个就是不需要学物理的科，然后我就是财经方面的啊。但是数学也还好，就也没那么难。咱们就是说，姐，你这性格哈，就还挺好的，挺好的。但是大家都是这样，选择学科的时候，我如果你想当年，我是不喜欢学数学或者高数的，我就一定要学一个没有高数的一个学科，对吧？因为不然的话，感觉我这大学四年会很痛苦。是的。好，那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两首歌，马上也到了最后了。这两首歌能不能先提前来给我们介绍一下，分别有什么样的利益？那第一首吧，先说《关山酒》，想必大家应该都很熟悉了。它其实也是一个偏侠气一点的歌，我自关山点酒嘛，年轻的时候也是征战沙场，然后刺胸斩仇寇，对，也是比较热血的一首歌。行云记呢也是我与君专辑里面的一首歌，它这首歌呢对应的中国传统颜色是竹青色。其实这首歌在创作的时候，它其实歌词是很有内涵的，当时是请到了李舒老师，就是写《万江》那首歌的老师，然后，我们一起在创作营创作的这首歌。当时看到这首词的时候，就觉得哇，好有文化！加上当时老师的讲解之后，就感觉整个境界都升华了。因为可能在初看的时候，我有点没太明白这个意思，有些侠或者就是无脑的正义，这个侠嘛，就是智勇双全。对，然后但是他就是可能从小有点惨，经历过一些悲惨，就是幼习剑道，无亲活着自活着，所以当家早呀。然后就是可能也是看破红尘了，然后就是行走在天地之间，找真正的自我。是，其实我觉得这一路以来你的成长我们是有目共睹的，包括你其实在演唱这个墨匠的时候，之前你还有尝试过京剧。对不 对学习京剧难吗？我想问一下。非常之艰难。之前是去央视录了一个京剧的一个节目，但是我自己没有真正的就是穿过京剧的扮相的服装，我觉得我那个脸型还挺适合。是，就是吊起来的那个，我觉得正好非常流畅。说到这个，我现在终于知道了为什么就是唱京剧的老师们那个眼神炯炯有神，就是特别的，因为闭不上，就是怎么说呢？先把头发全都套起来，对，然后每一个位置要绑，就是贴那个胶带。我当时一开始不知道这个是干什么，那个胶带。然后等它拉起来的时候。对，然后就是满脸是要涂那个底的比较白的。白的粉。对，这一步我就略过。然后因为我眼睛其实是有点小的，结果勒起来那么大，然后它这个勒到就是直接就是我的眼睛可能现在是在这个位置上。勒到了太阳穴，直接勒到这儿了。所以我那个眼睛根本闭不上。等吊上去之后，发现，然后再加上头饰，就瞬间那个气质就来了。但是真的很痛，就是我当时同场有个老师，可能之前也没有这样过，就是真的不夸张，要疼到吐了。因为我们当时录到那个节目就是比较着急，然后所以给的时间并不多，然后我也是找了专业的老师来学，发现
你的每一个咬字，包括这个身段，嗯，都是有要求的，它不是一朝一夕能完成的。然后，所以我就更加的敬佩这些老师们，所以我觉得还有非常一大段的这个路要走，要去学习，嗯，是希望能够通过自己的一些方式吧，能够去让更多的人，嗯，喜欢中国传统文化，然后我自己也去学习努力传承。所以现在在国风音乐这个类型当中，其实你算是一员大将，有对自己之后有什么期望吗？或者首先谢谢老师的夸奖。不客气不客气。就是说到这个，因为我觉得现在这个市场包括社会上，我觉得包容性很多很强，嗯，现在我们说到国风包括国潮，嗯，其实它融汇了很多的元素，包括什么流行歌曲啊，我觉得现在国风是一个大势，然后又是我们就是民族自信的东西，就是我觉得是跟其他的品类可能会稍微有些不一样的。那我觉得作为年轻人新生代吧，我认为我希望通过自己的方式，然后自己的歌曲去能够传播和让更多的人来去了解和喜欢。嗯，我觉得身上背负着这样的一个使命感，嗯，一种责任，对吗？对，我们也期待未来你给我们带来更多的精彩。好，原创真现场，随处接舞台。接下来我们把舞台交给邓什么君。好，有请。山万里，愿与君同行。
向荆辙，山峰险，勇气无云一朵。川江水跌入了漩涡，执着于万象中的静默。游戏剑道无情，或者自或者如醉如泪如躯壳，不与生人同歌。山河飞山河，飘过云是我，山河奔山河，踏过你是我。在天光在安然，匆匆只是路过，碰到佛碰到我碰到我。荆辙，山峰险，勇气无云一朵。春江水跌入了漩涡，执着于万象中的静默。而今剑术已成为不能断舍，爱上了人论青涩，经过夕颜悲歌。山河飞山河，飘过云是我，山河奔山河，踏过你是我。在天光在安然，匆匆只是路过，碰到佛碰到我碰到《西云记》这首歌是我与君专辑里面的一首歌，希望大家都能找到真正的自己。很感谢百事 TV 最好的舞台给我这次机会，让我站在这个舞台上给大家表演我自己的歌曲。那未来我也会继续努力创作出更多好听的作品回馈给大家，我会继续加油的。虽然他们很年轻，上微博参与最好的舞台话题讨论，看原创音乐系列线上演出，一起感受原创音乐魅力。聊天斗图就用闪萌表情。他今天没有来，可能身体已经有点不舒适了。我们其实有很努力的把我们的现场还原 CD， 我们一直有一个宗旨，就是我们现场演出来的声音音色。一定要独家社交媒体平台新浪微博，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新浪新闻、天翼视讯、中华万年历、闪萌、华语之声、前程无忧、成果娱乐、智娱、爱豆、环球在线、影视聚焦。之后在面临市场还有各种的考验之后，我们的内心当中其实也有些话想说，所以就写了这首歌。对，我心里边